大家好，这里是爱科技，我是蒋振林。今天呢，再给大家分享一台华为 Mate X 的无线力。这个机器呢为重摔啊，它这个框呢已经摔得有点变形了，包括它的屏幕这里呢也有一点翘起来了，后盖呢也自己打开了，背面也有明显的凹陷。修完以后呢，还要给它整形美容一下。客人呢反映不开机，那接到机器以后呢，我们也是充电，然后尝试呢去开机，确实是一点反应都没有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先拆开机器看一下什么情况。这里面呢也是受了重创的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弯的这个位置相对应主板的位置，这个屏蔽罩呢已经被摔开了啊，看到吗？因为现在呢还没有图纸啊，那我重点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我们对这款机器的实测信息。它呢有2块电池啊，这一块是主电池，负责给主板供电，不装呢是不能开机的，也不能从这里夹电，因为呢这里有一个芯片啊，我们暂且呢把它叫做保护隔离芯片，它要检测到电池的数据呢，才能把电压输送到上面给电源啊，同时呢也会给这个电池座来唤醒这一块电池。这一块电池呢主要是给屏幕供电的，不装我们是可以开机啊，但不能显示。不过从这里夹电呢是可以开机的啊，那我们先夹电看一下有没有异常，顺便呢也把这个电池抠掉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如果不装这个电池的话，夹电的状态是怎样的？看到吗？它直接有60的电流的，扣上这个电池就不会了啊。那我们先这样开下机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有震动啊，它待会会归零的，好，归零了，再来一下啊，归零是吧？然后我们扣上这个电池呢，它就可以了，不管这个电池有没有电，只要有数据就行了。哎，就没有电流了，上，震动。好，电流跑起来了啊，可以的。那么现在肯定是不会显示哈，因为这个电池呢是管显示的啊。那么我们没有扣，肯定是不会显示的。那为什么夹电可以开机，扣上电池不能开机呢？2种情况，要么电池损坏没有电，是吧？要么就是保护隔离没有把电压给上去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先测下电池有没有电压。哎，有电的啊，有电的。那么，就证明应该是保护隔离的问题了啊。正好呢，摔的也是这个地方啊，折弯啊，保护隔离就在下面。那为了让大家看得更直观一些呢，我们拿自己的机器啊，自己的机器拆出主板，装到它的这个外配里面啊，看下能不能开机。然后顺便呢，也测一下它的屏幕啊，因为它这个屏幕呢是有凹陷啊，看它能不能亮。好，我们开一下啊。好，震动了，哎，可以亮啊。这个柔性屏呢，确实还是可以的啊。那也就证明电池也没有问题，屏幕显示没问题。我们看能不能触摸。哇，应该都没有坏吧？这个屏坏了就比较贵了。好，触摸也是可以的，触摸也可以啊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先把这个主板的屏蔽罩给它拆掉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啊，哇，看到吗？很明显啊，这些地方都已经被扯皮了，摔的，然后包括这边都鼓起来了啊，证明它摔的确实是蛮重的。然后包括这边都掉了，哎。这里是一颗电阻啊，它这边应该是地皮，应该是连这边地线的。那这个呢，就是刚才我们说的那个保护隔离芯片哈。然后这个电阻呢，它是通这里面的，它应该要起到一个下拉的作用。如果不接地的话，可能会导致它不工作啊。既然我们已经看到了，我们先给它把地给它补上去试下啊。从这边吧。这个很明显看到它是这样走这个地皮的，边上也没有别的根啊。
搞一根线。刷一下干净啊，我们再测试。好，我们再装起来试一下啊。直接用它的框吧，因为它自己的框刚才是可以亮的，是没问题，所以我们直接用它的框试一下。把我们的主板先拿出来。开机试一下啊。诶，震动了啊，亮了 ，OK。我们看能不能进到系统啊。诶，有声音了，应该可以啊，进来了。这样有密码啊，我们先测一下功能啊，先测一下功能。这密码。A few moments later. 经过测试以后呢，功能都正常了，但是快充的功率好像不是很稳定啊。两台机器的电量呢是一样的，左边呢是我自己的，右边是刚修好的。我的最高呢能上到36、37瓦，修好这台呢最高还没超过30瓦。最后我的稳定在28、9瓦左右，修好的呢才只有18、9瓦。很有可能呢是9313管理芯片虚焊啊，或者下面有掉点。正好呢弯的就是这个地方了。接下来呢，先把芯片拿下来看一下。还好啊，也没有掉点。先脱干净看一下啊。先用刀片把这个有根的呢推一推啊，如果有松的话呢，需要补一下了。哎，果然有啊，不推呢，到时候装上去不行呢，又很麻烦了。这颗也是。再看一下其他的，这一颗稍微有一点，一起补吧，保险一点。好，我们再装试一下啊。上来了啊，跟我的差不多了，上到了36瓦左右。最后呢，也是保持在28、9瓦的样子。这样呢，基本上应该是没问题了。那么接下来我还会花一些时间去测试，确定好没问题了再打包发货。本期视频呢，我们就先到这里，下期见。